学习英文对台湾的学生来讲是很重要的，我们想要培养学生呢未来能够具备全球的竞合力。台湾政府在2030年会有一个 bilingual policy， 也就是双语政策，主要的目的是希望在学校的时候，学生呢能够把英文呢当成一个可以真正是去使用的一个沟通的工具，而不是只有拿来当成考试的一个科目。我们有一个大型的教育部支持的网站叫 CoolE， 那这 CoolE 就是希望能够提供我们台湾的国小、国中、高中学生一个学习的平台。那我们一直在找寻，就是说是不是可以有一个能够让学生能够有对话的机会的一个工具。那最近微软 Azure 跟我们的合作的这个 OpenAI 的技术引进来 这个之后呢，我们这个机器人就突然变聪明了。比如说他们可以跟学生一起合作创造一个故事，好，就是你学生讲了一个部分，然后这个 AI 就会讲一个部分，他们 jointly 就在创造一个故事。我们原本的这个教学模式会蛮偏向比如说单字、文法，或者甚至是阅读篇章等等。我们用 CoolE 的 eBot， 然后我们就做了很多的，比如说它有让学生说故事，然后用 AI 来规划自己的生涯，还有就是用 AI 来玩 game。那这个蛮受到学生的好评的。聊天机器人应该是没有办法改变老师在教学的一个角色。不管是任何的一个软体，都是需要老师去教导学生的。老师要教导学生如何去运用这个软体，然后来增加他们的学习。你就很寄望说，因为藉由这个程式设计，还有我们微软的这些工程师们，还有开发者，我们希望能够开发出更有效、更复杂的系统给我们教育界来使用。